周大发即将面对国内顶尖俱乐部的高手 Cindy 不愧是老将，目标球都稳稳进袋，太精彩了！Cindy 稳稳地打进了黑八。周大发好像是对这个结果有什么疑义，让我们一起来看一下回放。还真是有碰到，裁判都没有关注到周大发的眼神是何等的犀利。轻点。是好很好啊！不是你粉丝，打完了就是了。长得挺逗啊，衍生品来了！好球！皮野的准度实在是太高了，就是不给对手一丝一毫可以发挥的空间。这个周大发绝对没戏。我就知道这个周大发他绝对不简单。